连衣裙的款式那么多，小编却偏爱碎花连衣裙。虽然有很多小仙女吐槽说碎花没穿好，村姑气质没得跑，但在这里小编可得为她正下名，不管什么原著，哪种款式，何种单鞋，只要没穿好都会很土气。这个锅碎花不背，碎花的连衣裙自带女人味，穿上就能让你风情万种，浪漫迷人。不管是出门逛街还是远游度假，都是凹造型摆 pose 的必备单品，能轻松为你的整体气质加分不少。搭配一鹅黄色的碎花连衣裙，颜色奶里奶气的，非常显嫩，而且还有将原本就白皙的皮肤衬托得更加通透的效果。吊带的设计更加清爽凉快，方形的领口翘透性感，非常妩媚又女人味。高开叉的设计不经意间秀出修长美腿，别具魅力。搭配二橘红色的碎花连衣裙，颜色艳丽，就像这一凉般热情洋溢，非常热烟醒目。挖肩的设计小路相间，妩媚撩人，和艳艳的装饰让裙子更轻柔美女人味。裙摆的斜边剪裁更加别致又味道，配上一双绑带的罗马鞋，轻松演绎浪漫风情。搭配三斜肩的碎花连衣裙，非常有个性，绿色的绑边工艺让裙子更有质感，和艳艳的装饰温柔甜美，更具女人味。上紧下松的设计修饰身形的同时，也能帮助隐藏不完美，层叠的塔圈轮廓更加复古有格调。搭配四白色的碎花连衣裙，白色的裙身上不规则的散落着大小不一的黄玫瑰，非常清新甜美。吊带的设计更显风情，修身的版型对身材的要求比较高，适合身材匀称没有太多赘肉的小仙女。裙摆的鱼尾设计更加优雅有气质。搭配五白色的碎花连衣裙，白地兰花的搭配非常优雅大气，裙身的黑色包边设计让裙子更有质感，层层叠叠的荷叶边堆起成宝塔的样子，非常别致，而且对下半身比例不够完美的小仙女有很强的包容性和修饰效果。搭配六土黄色的碎花连衣裙，颜色低调但不沉闷，黄底白花的搭配更显优雅，灯笼袖的造型复古大气，不规则的裙摆彰显个性，腰间的绑带设计提高腰线更显腿长，每个女生都有个梦幻的公主梦，现在靠唯美浪漫的碎花连衣裙来实现，实在合适不过了，还等什么，赶紧 pick 起来吧。